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坛主，各位前贤大德，大家好。0:27，感谢无尽的天恩师德，感谢上天的慈悲，祖师的宏慈。0:33，以及师尊师母两位老大人的大恩大德，感恩老前人的五大牺牲。0:39，感恩前人，感恩父前人，各位点传师的苦心栽培教育。0:44，
点传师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坛主，各位前贤大德，大家好。感谢无尽的天恩师德，感谢上天的慈悲，祖师的弘慈，以及师尊师母两位老大人的大恩大德，感恩老前人的五大牺牲，感恩前人，感恩父前人，各位点传师的苦心栽培教育，还有我们策划的前贤大德来计划今天的这一个班会，经过了这个疫情的这个震撼教育后，学想在这边说见到各位同修真好，有没有感觉到很好？后学有一个邻居，他刚从美国回来台湾定居，后学问他说，你怎么会在后学附近买房子定居当后学的邻居？他说，我本来读书之后我就在美国工作，那么他在那边也置了产，他的孩子他的太太也都在美国这么多年，可是因为这次疫情的关系，他们深深感觉到只有台湾是最好的，所以他决定把美国那边的做个处置，回到了台湾来。点传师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坛主，各位前贤大德，大家好。感谢无尽的天恩师德，感谢上天的慈悲，祖师的弘慈，以及师尊师母两位老大人的大恩大德，感恩老前人的五大牺牲，感恩前人，感恩父前人，各位点传师的苦心栽培教育，还有我们策划的前贤大德来计划今天的这一个班会，经过了这个疫情的这个震撼教育后，学想在这边说见到各位同修真好，有没有感觉到很好？后学有一个邻居，他刚从美国回来台湾定居，后学问他说，你怎么会在后学附近买房子定居当后学的邻居？他说，我本来读书之后我就在美国工作，那么他在那边也置了产，他的孩子他的太太也都在美国这么多年，可是因为这次疫情的关系，他们深深感觉到只有台湾是最好的，所以他决定把美国那边的做个处置，回到了台湾来工作。后学有个客户，他常年跑中国大陆，在十几年前就已经在中国那边有一个很好的一个厂房公司，也营运得非常的好哦。那么他在那边也很久了，做得非常的有模有样，然后他都是来往台湾、香港或者是中国。那么经过了这次的疫情之后，后学最近常常看到他在台湾出现。后学问他，你怎么没有再去中国大陆呢？他说，回到台湾真好。那么后学有个儿子的学长，他在几年前考到了一个很好的国外的学校，考了很高的分数，所以他经过了推荐进去那个学校，他到现在还在等待学校开学。他告诉后学，他这么努力用功读书，每次都是班上的名列前茅，每次都是第一学府，他念了这个学校，他觉得他是全部的同学最羡慕的对象。
但是因为疫情的关系，他可能必须中断在国外的求学。他要选择回来台湾再继续衔接他的学业。后学讲到这边，有没有感觉到台湾真好？有没有感觉到平安是福？在疫情的面前，学业、事业、工作，大家都得低头。在生死之前，我们大家都必须对他俯首称臣。是不是这样？所以后学想真心的跟各位同修讲，见到大家真好，因为大家都非常的平安，因为大家都还能够同聚在这边。那么也经过这次的这样的一个激荡，我们开始可以重新来思考我们人生的规划，人生的目标，我们难道还要极其追求于我们所谓的人生胜利组吗？工作、学业，甚至于财富，甚至于追求我们以前以为那个是最重要的东西，原来在生死的面前他们都微不足道。再简单一点来说，今天我们能够踏进道场，我们能踏进道场，能够很殊胜的得到了名师这一点，我们怎么样发挥它中该有的价值，该有的光芒？一人一生一次机会，一干一坤一点尊贵，这一点尊贵怎么让它能够发挥生命最高的价值，我们可以来探讨看看。所以后学借由这次的课题，再简单一点来跟各位同修来做一个分享。前言《论语》八义篇里面谈到，子曰：“君子摩所珍，必也射乎。”那么在这篇，夫子说，在过去的君子文人，他们必须学六艺：礼乐书数御射学礼节，学音乐弹琴，学音乐。那么学书法，比如说读书，比如说毛笔。还有呢，还要学什么？还要学算术，还要学艺术，学算术，甚至于学会驾车，学会射箭，这是六艺。可是古代的文人在培养这个六艺的过程，他们不是为了要拿来跟人家一较高下，不是要跟人家比赛比输赢比高低，所以君子摩所珍不是要跟人家比这些。像我们现在的学校的教育，有国语文比赛，有心算比赛，有音乐比赛，有钢琴比赛，都要争个高低，争个胜负，对不对？可是古时候不是这样，他们是为了调养自己的内涵跟心性，他们学习这个的过程是要磨练自己的心，从自己从君子之门能够慢慢踏进到圣贤之门，从不争而达到了摩所珍这样的一个过程。所以反观我们现在在教育过程里面，后学印象中以前在读书的时候，因为后学的老师也是很注重升学，很注重分数，然后每次都会跟后学的同班同学们说，考卷发下去低于总平均，假设平均分数是70分，低于70分的同学操场跑三圈。那个会校的同学大概年纪的跟后学差不多，因为那时候的升学是挂帅第一吗？那因为他讲了这句话，所以当我们在交换改考卷的时候，一张考卷从头看到尾，从侧面看到后面，翻来覆去好多次，就为了抓那分的错误。因为只要他分数比我低，我就不用跑操场了。在这个过程的之中，在比输赢、比高低、比分数的过程之中，我们失去了朋友，我们失去了友谊，我们失去了涵养，我们也失去了我们人跟人相处最和谐的一个契机。我们不懂，所以他说君子摩所珍，我们不是要为了跟人家比，而是从内心去降服我们自己。古时候射箭这个动作是用在战争，就是国跟国之间打仗的时候才要练这个，可是君子恶战，不喜欢战争，所以就把这样的一个技能用来比赛。像我们现在说的体育项目，我们有没有在学校有比棒球、比篮球这些体育项目，但是在比的过程里面是非常怎样愉快有礼貌的，先请对方先上场，一让而生下而赢。那么比完了之后，不管输赢，不管高低分数，
互敬对方一杯酒，非常的愉快，这是真正的君子之争。所以君子之争，我所争就是君子的定义。但是反观我们现在的体育项目，如果是友谊赛还好，就大家趣味趣味，就大家握个手，哇，你跌倒帮你拉起来一下。可是如果大型的国际比赛，奥运、亚洲杯、欧洲杯，或者是有百万或千万奖金的这个比赛，那不一样咯。我拉你一只手，踢你一脚，台面下的什么动作都来了。为了怎么样能得到那个奖杯、那个冠军，在这个过程之中没有理，只有暴力，只有争夺，只有分数。所以争这个字眼本身，它就是一个分别心。争这个字眼本身就是一个自私利我，我要赢，大家都要输。所以夫子不计上争，说君子摩所争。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图片。射箭后学想要问问各位前贤，我们在射箭的时候是射到哪边的分数是最高的？中心吗？射到天空外面的分数高吗？不高吗？那如果我们射不到中心点，我们是责怪天气太好吗？责怪旁边那个人长得太漂亮，或者是责怪这个箭靶太小吗？我们是怎么样要求的？不断的练习，不断的练习，不断的练习。要求自己是不是目标只有一个，就是那个圆心点，精进波罗蜜里面不断的精进，不断的精进。就是一天比一天更好，自己跟自己比赛，自己跟自己争。为自己争一口气，赢得别人是英雄，赢得自己是圣贤。所以自己跟自己比赛，那个才是我们的目标。那我们在道场里面也是一样的，学修讲办的过程之中，我们的目标就只有一个，就只有一个。坛经里面讲，唯求作佛，不求于物。我们就只有让自己能够认识自己本来的面目，那一点才是我们要争的中心点目标吗？但是我们在这个道场这么多年，我们每天在射箭哦，每天都在射箭哦，可是这一箭发射出去是天堂还是地狱呢？这一箭发射出去是人心还是天心？那是欢喜还是抱怨呢？我们自己有没有掌握得很好，还是责怪隔壁的，责怪天气，怨天尤人，愿这一条路给我不太好走。所以夫子告诉我们说，目标就只有一个，就是自己跟自己争。失诸正骨，反求诸其身，要求自己唯一而已。所以后学要跟大家来分享，再简单一点，也就是要求自己，降服自己的心，达到那个目标，那个目标才是我们要去的方向。那么再来，我们来谈谈防疫新生活。今天后学来到了这里，看到了各位同修都有保持一个间隔距离，对不对？我们是不是大家都做了一个防疫的一个空间跟一个措施？那么防疫新生活，后学跟大家来分享君子时钟。后学讲到刚刚那个在中国大陆做生意的朋友，他跟后学说，他从台湾过去对岸做生意，他要被隔离天，那么再从对岸回到了台湾，还要再被隔离天，等于他被关几天了天。那后学就很好奇呢，说那请问一下，这天你在做啥？他说没有哇，也没有事情呢，就无聊那看看书哇，滑滑手机。那后学就给他看这个影片，我说那你有没有把三合一咖啡分成三个等份呢？这张影片是在我们中国大陆这边有前贤他们拿出来的影片，有没有看到？后学再移过去一点点，有没有看到？这个是三合一咖啡。然后呢，因为隔离天太无聊了，就把三合一咖啡分成了三个等份，把糖奶精咖啡给分开了，到这样的一个程度哦。那后学就觉得天啊，那这样子一个一个动作非常非常的有趣。那后学再问他说，那多隔离几天请问一下，那你在做啥？
后学就又翻了一张影片，有没有看到？这是一包泡面的调味包，它有七种口味。我说你这天有没有把泡面的调味包分成七类呢？有没有啊？后学想跟大家分享。我们说隔离，他说就像坐牢一样被关起来。被关起来了。有一天有一个人跟法师说，跟圣严法师说，法师，那有一个人他犯了一些过失，他要去坐牢。那么还好，就当作他去坐牢这一年是去修行。那法师说没有哦，他如果真正的解脱自在，他才叫做修行。如果他不能够真正解脱自在，坐牢就只是坐牢。因为坐牢分为心的坐牢跟身的坐牢，身体的坐牢很简单。我们把我们关在一个屋子里面，关在一个笼子里面，经过了一段时间把我们放出来，是不是？那么这样放出来，我们身体得到了自在，但是我们的心呢，有没有被绑住？那么真正心自在的人，他不管走到哪里，即使被关紧闭天天，他一样非常的自在，他一样的无碍，这才是真正的修行。那后学想问问各位同修，我们坐在这里是修行还是坐牢呢？我们的心真的自在了吗？真的自在了吗？所以我们可以反观我们自己如何自在。我们有没有常看到这张照片，这一个影片呢？后学印象中，在疫情最严谨的时候，每次到了大概几点的时候会有这个直播的电视，有没有前贤知道下午点，对不对？那有没有前贤知道下午点是什么时间？是什么时点传师慈悲？下午点是什么时位时？点到点是午时，点到点是未时，在五位交替的时间，我们每天都要见到时钟不长。上天非常的爱护我们台湾的前贤，提醒我们在这三期末节五位交替的时候，必须时钟是不是必须保有自己这一份良心，保有这一份善良，才能够度过这个疫情的难关。有没有爱我们疼我们，需不需要感恩？真的无限的感恩。后学每次在看这个直播影片，后学就想，上天怎么那么爱我们，我们是何德何能啊？所以每次看到时钟不长，后学的心里面真的从心里面开始告诉自己，我一定要去学习，一定要去努力，一定要去精进。所以君子时钟时，宇宙无限时间之理指的是时间，中大自然的运行法则指的是空间，在无限的时间跟空间的运作之下，我们能不能保有我们自己时间不停在流耶？我们会分越耗越耗越耗，时间是没有停止的。当我们说这一秒的时候，这一秒已经过去了，是不是？当我们说这一分钟的时候，比如说我们说这个早上的时候，这个早上已经过去了三分之二了。今天的我跟昨天的我不是同一个我，因为昨天那个我的细胞已经死了无数千万个，今天的我是众生的细胞。今天我的头发长出了公分，今天我的血液流失了多少的比例。今天的我不是昨天的我，那么明天的我也不会是今天的我。因为我不知道我们还有没有，对不对？我们看看昨天的新闻，我们看看日本九州，我们看看缅甸。谁能保证什么时候你还有明天后天大后天？所以我们只能够君子时钟，保有我们自己的每一分每一秒，谨慎在我们那一把剑放手的时候，我们放手的那一个刹那，我们是保有什么样的心，那个才是我们成败的关键。所以呢，这一次的疫情也给全世界的人一个很大很大的警惕跟反省，我们一起来看一下这一个影片。当疫情的关系，全世界按下了暂停键，万物得到了喘息，地球恢复了本来的干净，我们不禁要去思考，
原来人类是这个地球上最大的病毒，原来所谓的新型冠状这个病毒，它是来保护地球的。后学讲这样，各位同修可以理解吗？因为我们危害了全宇宙，甚至于所有的动物、所有的植物，所以上天必须派下病毒来保护这个地球，提醒我们人类。我们人类不是地球上唯一的生物，我们必须环保，我们必须爱护这个地球，我们必须保护我们所生存的环境，才是真正的慈悲。原来我们才是那个疫情呐。所以呢，防疫新生活后学想跟大家来分享，各行各业一起来防疫新生活运动。首先保持社交距离。时钟部长讲一句话，后学觉得很有趣，他说爱有多深，然后累距离就有多远，有没有？所以我们今天彼此都非常的相爱，所以距离都保持一个桌距的距离。那么还有落实个人卫生，戴口罩，量体温。后学今天来到了圣堂，我们信义单位同修非常的慈悲，马上带了消毒水跟体温枪量后学的体温。后学差点把双手举起来呀，每次到银行或是到邮局都要被人家拿枪指着头，已经指得很习惯了。那么再来就是我们出入各个场所要常常洗手，保持自己的卫生，还有出入要采实名制，就像我们从辉领任跟美乡领任所推行的。我们线上报名，我们也是希望能够采行这个实名制，让我们每个班会每个人流的管制都能够达到最棒，非常的用心。但是后学刚刚讲，真正的疫情不在外面的疫情，而是在我们内心的疫情。所以我们来看看我们今天圣堂所推至的疫情的指挥中心，什么样的疫情，什么叫做社交距离。我们来思考什么叫做社交距离。君子之交淡如水，君子之交淡如水并不是说君子人跟人之间的感情很淡薄，不是这个意思，而是人跟人之间的交往过程之中没有任何利益，没有任何纠葛，没有任何名相权势，甚至于一些财务金钱的瓜葛，是非常真诚干净纯粹的交流。就像我们今天来到场中，以道为伴，志同道合，只有一个目标，没有第二个想法，这个叫做君子之交。我们看看很多时候我们所谓的好朋友，所谓的麻吉，可是经过了金钱跟合伙工作的洗礼之后，友情感情受到了考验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在道场说，我们说三亲，钱财亲，甚凡亲，还有男女亲，就是不希望因为感情，因为名利，因为金钱而破坏了彼此的关心，这个是真正的君子之交。水喝起来没有味道，但是如果你问过所有的医生，所有的营养家告诉我们，水是唯一里面对我们身体是最好的，是不是？所以社交距离，君子之交淡如水。再来个人的防护，斋庄中正，品格优，有形的病毒并不可怕。怎么会有形呢？病毒我们看不到，那怎么会有形？我们拿显微镜来放大几万倍，看得到看不到？看得到病毒哦，我们看那些医生，他们用几万倍几千倍的显微镜在看，是看得到病毒的。这个是有形的病毒并不可怕，无形的病毒那才可怕，无形的业力那才可怕。我们只要不搭飞机，不搭船，不出国，我们做好防护，我们可能可以保护自己。可是业力随身，不用搭飞机，业力随身跟戴口罩没有关系，因为那是我们每天每个辈子每个因缘都要面对的。所以呢，我们唯有保持自己的一股浩然正气，培养自己的品格，培养自己的德性，我们才有机会免疫，增强免疫力。第一，戴上口罩。各位同修有没有觉得戴上口罩话讲的比较少，因为对方也听不懂你在讲什么，
我们讲的也不清不楚，干脆就怎样谨守口戒，守住口业，成佛一半。第二，量量体温，量的体温不是我们体温度，度还是度。量我们的心火高不高，量我们的脾气大不大，量我们自己的无名火烧到第几层了。量看看我们的脾气毛病，我们自己为自己下一个注脚。我们的心那我们的温度哪高不高哇，再来勤洗手。各位同修来佛堂要不要净手要吗？我们来佛堂前贤大德也很慈悲，帮我们消毒，把我们毒都消掉，把我们手上借由洗手的过程来体验我们身体的干净，包括我们吃下去的每一件物品都要无愧于天地，我们吃下去的每一口食物都要能够干干净净，借由洗手的过程来引申我们身心灵的干净。所以以前的人如果做错事情要反省改恶向善，我们给他个成语叫做金盆怎样洗手。所以我们想看看这一次的这个我们讲的这个国家团队哪细微的部分，后学想讲每一点每一点都打动后学的心，让我们知道要求自己，约束自己，再来出入呢，我们循规蹈矩潇洒的走。我们说采实名制，后学跟大家报告，我们出生就采实名制了，是不是我们六万年以来就采实名制了？公修公的，婆修婆的，个人造业个人担，绝对不会跑掉，绝对不会记错名字。不管转变了千百个脸孔，不管轮回了多少世，都是采实名制。因为举头三尺有神明，唯有要求自己行住坐卧都能够保持如如不动的心，保持良心，我们才有办法潇洒的走，不然走到哪里都是死路，走到哪里都是窄路。这是后学想跟大家分享的防疫新生活。那么再来，后学跟大家来学习的是简单，就是一种修行。我们要怎么让自己，我们怎么让自己能够慢慢慢慢找到自己。后学讲个故事，过去佛陀有一次带着他的弟子到森林里面去，那因为天气非常非常的热，然后佛陀就跟他的大弟子阿难陀说，阿难陀，你走回去大概三四里路的地方，用我的钵去取一点水来给我喝。那么这个阿难陀就很恭敬的拿着佛陀的这个钵，他就回去大概三四里的地方有个小溪流，他去取水。那么当他快接近这个小溪流的时候，刚好两三台牛车经过，那溪水车子开过去，溪水会变得怎么样浑浊？本来很清澈的溪水，牛车开过去了，溪水变得很浑浊。阿难陀拿着这个钵看看，这个溪水不能喝，那这个水不能喝，整个都是泥巴，或者是树叶飘在上面，根本就不能喝，他就空手而回，他就拿回去。他跟佛陀说，佛陀，刚才我回去的时候，因为溪水刚好几台牛车经过，溪水非常的污秽浑浊，所以水不能喝了。没关系，我们再往前面走三四里的地方有一个大的河流，那个河流比较深，水也比较干净，我们往前走，我再取水给你喝。佛陀静了一下，他告诉阿难陀，你再走回去，你再走回去一样在那条溪水取水过来给我喝。阿难陀这个时候心里面就产生了一个问号，一样走三四里路，一样是取水，而且那条河流比较大，水比较干净，为什么还要我走回去那个污秽的水呢？但是毕竟老师的话他不能不听，那他还是乖乖的拿着钵走回去。但是他心里面告诉自己是说溪水根本就不能喝了。在那走走走要回头走的过程，佛陀喊住他，他说，阿难陀，如果你走到溪水的过程，如果溪水还是浑浊的，你不要回来，你在旁边等，等到溪水干净一点，你再取水来给我喝。阿难陀就走了，没有错，因为经过他来来去去的时间
水有没有比较干净了？那个树叶都已经飘走了，那浑浊的泥沙滚起来的泥沙也沉淀了。小石子都已经沉淀了，水比较干净了，但是还是有一点点脏。所以阿难陀就坐在了溪边，静静地看着河流，静静地看着这个水流从他的眼前流过。流过流过流到最干净的过程，他觉悟了，他知道佛陀要告诉他什么了，所以他就赶快取了水回去给佛陀。他告诉佛陀说，佛陀请喝水，感谢您教导我。佛陀说，你取水给我喝是应该，我跟你感谢才对呀。他说不，当我回去的那个溪水，看到溪水是浑浊的时候，我发现我的头脑就像那个溪水一样，这么样的浑浊没有干净。我想让我的头脑更干净，我在溪水里面踩呀踩，踩呀踩，不断的去追求我想要追求的干净。可是我没有办法回到真正的干净，唯有我离开溪水，离开我的头脑，离开我的执着，离开我的妄见，离开我的分别。我坐在旁边看着我的头脑，你在想什么？你在做什么？你为什么这样讲？你为什么这样说？你为什么要这么做？问问我自己的头脑，我可以找到我本来的清澈，就像那个水一样，它沉淀了，它清澈了，我可以饮用这个智慧之水。所以简单是修行。佛陀在《楞严经》里面讲过这一段话，他说，佛曰，决定成佛，譬如以尘扬于顺风，就像风吹尘一样，不断的吹，不断的吹，不断的吹，然后呢，尘土不见了。这个风代表什么？就是我们至诚的决心，我们要改变我们的脾气，改变我们毛病，这样至诚的决心。刚才美香讲师讲了一段，说我们是不是可以提倡环保的便当，有没有环保的碗筷自备？那后学在后面聆听的过程，有同修觉得好像有一点点不方便，有同修觉得好像有一点点的麻烦，但是美香讲师讲了一个 keyword 关键字，他说只要我们有决心，我们不怕做不到，那一样改变我们的脾气，改变我们的个性，看我们对一件事情的看法，他必须要至诚的决心，我们必须下这个功夫。尘土表示我们的习气毛病，顺风表示我们的决心，用我们真正的诚心来克服我们自己，唯有这样我们才能够成就。在经典里面呢，佛陀请25位菩萨来讲述各个修行的法门，然后请文殊菩萨来谈谈这25位菩萨他们修行的法门，哪一个法门最适合我们，哪一个法门最适合末法的众生。文殊菩萨独尊观音法门，观音是修耳根圆通法门，对不对？从听思修入手嘛，听只有智慧，所以在道场里面，我们师尊老大人没有要我们参禅打坐，没有要我们念经或者是动静数流，唯一要求我们要学习听班，学习听这件事情，耳朵打开听一听，用心听，我们智慧就产生出来了。可是我们为什么一样在修习这个法门，甚至于修了十世、二十世、三十世，可是我们到现在还这样子而已呢？后学的脾气还是没有改，后学的很多毛病还是没有完全清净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们总是听进去的都是烦恼，听进去的都是障碍，不像我们观音菩萨。观音菩萨他听的每一个声音，他会问问自己是真的在听还是假的在听，听的这个声音本质是声音，它并没有好坏，没有分别，没有对错，听的这个人在分辨是真的人在分辨还是假的人在分辨，问问自己。那后学做个比喻，如果有一天像我们玉仪前贤，他现在住在外面，都住在公司附近，那偶尔才会回桃园一趟，那么有一天玉仪同学的妈妈打电话来，玉仪呀，你最近怎么都没有打电话回家呢？然后玉仪听到这个声音，
妈妈给他的这个讯息的传达，他心里面生出来的是，我就工作很忙吗？对不对？我就上班很累吗？我就没有空呢？就心里面会有这样的一个一二三的想法会产生出来。但是其实后学想，妈妈打电话给女儿，她想表达的是，玉姨呀，妈妈好想你呀，是不是？这是所谓的弦外之音呢？但是我们总是听到表面文字的样式，我们能够理解文字背后的弦外之音吗？如果能够理解，我们就在学修观音法门，就像我们听班一样的意思呢。我们一而再再而三的开班上课，甚至与痛修之间互相的学习过程，我们有没有学习怎么听话？从听看说，慢慢的一点一点去要求自己。后学再做个比喻，后学的同修里面有一位同修，他讲话比较直接大咧咧，但是他讲话的过程之中，他没有恶心，他只是很直率，讲话很直率，但是在直率的过程之中，没有包装，没有修饰，常常会去得罪了前贤大德。那有一次，有位前贤就来后学的身边跟后学说书，每样后学在分服务工作的时候，可不可以不要跟这位前贤大德同一组？那后学就觉得很奇怪，都是一样来服务，一样来护持，为什么要分呢？后学就问他说，为什么你不想要跟这位前贤同一组？他说，因为他上次讲了一段话让我非常的受伤，而且我心里面到现在还非常的不愉快，所以我觉得我面对他的时候，我的脸色，我的脾气不会太好。后学怕影响他人，所以后学希望避开这个尴尬。后学讲到这边能够理解吗？那后学跟他说，不是呢，骂你的人不是这个前贤，那他说是就是他。他当着我的面对我讲的话，我到现在每一个字我还记得很清楚。后学说，骂你的不是这个前贤，骂你的是那个无名，是那个无名在骂你。那个前贤是很善良的，但他无名来了，所以无名在跟你对话，那你的无名也在跟他当好朋友哇，你们彼此的无名在当好朋友哇，所以你们才没办法同一组。那我们有没有办法去听到，也许刚当这个前贤再讲一句听起来不是很顺耳的话的过程，他的本心，他是什么样的情绪？也许他刚遭受到一个很大很大的问题，他是一个情绪的抒发，刚好这句话被我们听到了，然后我们在我们的心田里面种下了根。所以简单的修行是把每一个声音，每一个动作，每一个我们所看到的，我们都能够经过我们的心田里面好好的相中目标，我们才有办法得分。所以活佛师尊老师慈悲，他说修心是要修回一颗我们每一个人都具备有的赤子之心，在复杂的环境里面保有一颗简单的心，那赤子之心。后学准备了一个影片，想跟大家来分享这个影片，我们来看看。这是一群可爱的小孩子，这些孩子互相拥抱，他们没有言语，没有说话，但是他们非常愉快的在拥抱，对不对？我们有多久没有跟我们的父母亲，跟我们的兄弟姐妹这样拥抱了，不用任何言语哦，不用任何讲话，就是真诚的拥抱。我们多久没有做到这样子一个动作了？我们可以思考一下，如何在复杂的环境保有我们简单的心。老师说什么叫做简单的心，就是在我们的脸上看不到一些些的生气，在我们的心里面没有一点点的介意。我们为什么不生气？因为我们懂得感恩包容，懂得反省跟忏悔。我们为什么不介意？因为我们可以学习心量，学习宽容，原谅别人的不足，这个叫做简单的心。但是在不断物质的追求，功利的追求，
人与人之间的复杂关系的过程，这个简单的心一点一滴的流失了。流失了佛陀说出家的路比较好走，比较宽。在家修行的路比较难走，比较窄。可是我们今天都是在家修，为什么佛陀会这样讲？因为他说，因为我们在家修行的众弟子，我们的干扰比较多，我们可能要跟人家相处的过程，我们会有比较，会有计较，会有分别，会有贪求，这些都会导致我们不快乐。并不是说夫妻、父母、子女不好，也不是说追求财富啊、追求物质啊、追求这些名利不好，而是我们没有大智慧去处理这些东西，我们没有豁达的心胸可以去处理这些东西，我们会越处理越糟糕。后学做个比喻，我们这边有很多年轻的学子，大家是婚年龄到了，都想要追求一个另一半，想谈谈恋爱，感受一下谈恋爱的甜蜜跟谈恋爱的浪漫，对不对？那么后学想问问，当我们去追求这个甜蜜、追求这个浪漫的过程之中，我们必须去理解，有一天这个甜蜜跟浪漫消失的时候，我们有没有这个肩膀能够去接受甜蜜跟浪漫带过来的现实生活？也许柴米油盐酱醋茶，也许彼此的一个个性呢，或者是分享，或者是彼此的习惯不一样，有没有办法去接受？当我们拥有物质生活的时候，拥有一个钱财的时候，不容易得到的钱财的时候，我们得到了，我们有没有这个肩膀去告诉自己，有一天他会失去，要不要这样子告诉自己？有一天你的孩子不是你的，你的先生不是你的，你的太太也不是你的，你的房子、你的车子都只是暂时用，然后呢，你什么都没有。我们愿不愿去接受这样一个简单的逻辑？因为有得必有失呢，有得必有失呢，有欢喜他就会一定有悲伤呢，这是一体两面的事情，避免不了的。但是我们能不能把这个肩膀扛起来，并且把每一个面对的人事物都转成智慧，转成欢喜？后学做个分享，我们常常在台北市，因为车子很多，停车很不容易。后学的同事常常在外面，因为送货的关系，因为工作的关系，会不小心并排停车，或者是在黄线红线不小心停了车。可是现在台湾的警察非常的尽忠职守，那这个什么达人呢，检举达人也非常的尽忠职守，所以只要一不小心呢，后学就会领到一张罚单，那这张罚单可能1000块2000块不等。但是每次领到这张罚单，后学的同事、后学的朋友都会跟后学讲说，又是一张罚单了，我今天的薪水没了，我今天的薪水没了，我今天工作送货的这些利润没了。然后没了之后呢，如果我们今天丢了钱，我们会不会很难过？会不会很烦恼？会不会很伤心？他一整天心情都不好，一整天心情都不愉快，一整天他都在负面能量里面。后来后学都跟公司的同事分享，我说你看看这张罚单它是什么颜色的什么色，所以你们都有得过罚单，这一张就对了，红色的。那请问我们现场的感谢状是什么颜色的？红色的，一样是红色的两张纸，我们能不能把这张罚单变成感谢状？中华民国政府感谢你，你门口那一棵行道树是你种的，你马路上的那个柏油路是你花钱来铺的，因为你捐了1600块在里面呢。好像都笑了，没有刚刚的烦恼了，转个念，钱不是我拥有的让我用，但是一旦不让我用的时候，天地万物都在用。那我们今天为什么来修行？先学布施波罗蜜，先学布施就是把我们习惯执着拥有的先把它布施出去，
转各方向，转各面来佛堂布施各一千块，有没有问题？有没有问题？没问题吗？对不对？大家稍微努力一下，一千块 OK 的。但是丢掉了一千块，三天三夜睡不着觉呢。转个念，睡得好快乐哦，仙佛有知道睡得好快乐呢。修行不是这么艰难，修行是让我们从原本的执障转变成解脱自在跟快乐，但是为什么我们不容易？因为我们习惯拥有，习惯拥有，所以就变得不简单。不简单。有一位富翁跟法师说：“哎呀，法师，我呀现在呢非常的自在，我可以来跟你修行了。”他说：“为什么你这么自在？你不是有很多公司要打理吗？你不是有很多业务量要做吗？”他说：“不不不，我现在已经退休了，我把我的工作、我的财富、我的事业都交给我儿子打理，所以我现在是一个非常自由自在的人。”法师告诉他说：“你不自在，因为儿子是你的，是不是？我们还拥有这个儿子呀，那儿子万一工作失败了，我们还要回去再回来呢，哎呀，有没有自在？没有自在呢。”所以如何保有一颗简单的心，其实我们一直都在学习，但是在学习的过程之中，就像我们每乡讲师每乡领任告诉我们的，从我们的物质生活开始减少，从我们接触的用品，包括衣服，包括吃，包括我们的出路，都开始怎样约束自己，简单就好。修行越来越进步，生活会越来越简单，生活会越来越单纯，越一致，因为它没有太多的起伏。当我们走进花花世界的菜市场里面，看到形形色色的商品，我们产生了分别，产生了贪求，产生了烦恼。可是各位同修，这些分别贪求烦恼是我们制造痛苦的来源呐。因为我们就要去追求，追求我们要拥有一个50万的手表。有没有看过50万的手表？后学有认识一个朋友，他手上有好多这种几十万的手表。他说他是在收藏，他说他是在增值。那后学问他说：“请问一下，你这个50万的手表跟我这个500块的手表中央标准时间不一样吗？有没有一样一样的？但是因为追求那个价值，因为追求衣服上的那一件 logo， 因为追求最新的一只手机，最新的一个电脑，所以我们就必须在这里面汲汲营营，然后追求了有一天不见的时候，我们必须在这边辗转不得眠，这不是简单，这是痛苦。所以呢，老师说保有一颗简单的心。第四天真办收缘，今天在道场里面办的是收缘三草普渡的工作。什么叫做收缘？是我们累劫以来功德的收缘、业力的收缘、德性的收缘、品格的收缘，等于是一张大大的考试卷。前前半年没有去入班了，后来我们上个礼拜我们平时单位开了这个青上教育班，前前看到了后学非常的高兴，抱住了后学：“好久没有看到你了。”后学也非常的高兴。那么后学就问前前说：“前前慈悲，你半年没有来佛堂了，你最近在家里面好不好？那健不健康呢？”他说：“淑美，你都不知道我这半年没有来佛堂，那我非常非常非常的怪怪的不舒服，好想要来佛堂，可是人家不让我来。”我说：“为什么你会怪怪的不舒服？”他说：“我不知道，我几十年每个礼拜都来佛堂入班，那不然也来佛堂打扫当义工呢，叫我不能来，我很痛苦耶。”我说：“那你是不是被佛堂绑住了？被佛堂执着了，被佛堂这两个字障碍了。佛堂是补习班，佛堂不是考场，来佛堂是来预习、复习、练习的。佛堂里面没有考试卷，收缘也不是在这里收缘，因为没有人会给你考验。我们的点传师、我们的领任、我们的前贤大德，
我们的操持都非常的慈悲，那温良恭俭让把我们疼得跟什么一样，根本不可能给我们什么考验。真正考验的是离开佛堂那张考试卷比较大张，那是不是家庭健康、工作、朋友、夫妻关系，这才是我们的考试卷啊。你怎么会不自在？你还在你家考试，为什么会不自在呢？我们有没有被制约？我们有没有被制约、被绑住了？我们来思考看看。所以《论语为政篇》里面谈到诗三百，一言以蔽之，思无邪。保有自己每一个念头，后学一直强调的那个中心点，那个射箭的中心点是唯一目标。我们唯有从外围不断的精进，在学修讲办的过程之中越来越接近，越来越接近这个目标，那个才是我们的重点。诗经篇里面孔子说，每一篇都是合情合心合理，每一篇都是真情的流露。我们诗经有没有读过呀？关关雎鸠，在河之洲，然后累窈窕淑女，怎样君子好逑？求之不得，睡不着觉，晚上睡不着觉，想要弹琴让他快乐，想要打鼓让他欢喜，有没有很自然的流露？他后娘有没有准备一把刀呢？有没有变成恐怖情人呢？爱不到你，然后点点点，有没有这样？没有发乎情，止乎礼，思无邪。甚至于有一篇更有趣，他说你丢一颗木瓜给我，我还你一块玉佩，有没有投桃报李？是不是还是受人点滴涌泉以报他，表达他的感恩之心、欢喜之心？这么好一颗木瓜换一颗玉，给个价值连城的玉佩，还有一篇呢？因为在暴政之下，他快受不了了，他不敢骂自己的政府，所以他写了一篇诗叫做《硕鼠》。大老鼠，大老鼠，你不要吃我的米，不要吃我的谷，我养你三年了，你再吃我的东西，我就要搬家了。把政府比喻成大老鼠，写了一篇叫硕鼠，硕鼠。每一篇在翻的过程都觉得有趣，都觉得可爱，都觉得天真。真情的流露，没有一点点让你不舒服，这就是思无邪。各位同修大德，我们在道场里面有没有让人家觉得不舒服啊？那我们怎么办？收缘，我们自己的缘都收不了，我们怎么去收？跟着老师去收，我们所有有缘兄弟姐妹一起，大家一起能够共办的这个缘分，那自己都降服不了自己了。所以呢，我们要告诉自己，现在这个关卡是一个升降的关卡，要上升要下坠只要一秒钟，要天堂要地狱也只要一秒钟，甚至于一刹那的时间而已。问问我们自己，当我们来佛堂，我们用的是天心还是人心？如果是天心，像仙翁所说的，佛堂里面一个人是一个人，一百个人还是一个人，一千个人还是一个人，因为同心同德，不分彼此。今天是我们信义单位来服务这项工作，那我们不是信义单位的同修，我们看到地上有一张垃圾椅子没有排正，我们需不需要把我们的手伸出来？信义单位不管有200人、300人、500人，但是就是一个一个同心同德的一分子，那我们自己才能够这样子一点一滴的降服我们心中的零零角角。天真半收元师尊老大人他曾经慈悲这一段文字，他说明明白白的立愿，明明白白的立愿，我们今天坐在这里，我们都是乘愿而来的，我们在天上跟仙佛自己立愿下来的。后学曾经听过我们从辉领任讲过的一篇一堂课，从辉领任他说，我们每一位来佛堂的佛弟子，每一位在佛堂出生的小孩子，都是五方列仙下天宫，都是上天所安排来这里的。各位相不相信？你看这个小的孩子像我们领任孩子呀，或者是我们很多同修孩子来到佛堂乖乖的坐好一个小时、两个小时、三个小时，
这个如果不是前世有修，他坐不住的，他没办法安住身心在这里。那么上天也慈悲，派了诸佛神真一起来护持我们，知道我们还有很多愚昧不足的地方，所以派了很多我们的第二代、第三代乃至于第四代一起来共办圣业。各位同修，这里很多是道场的第二代、第三代、第四代，我们以为就是这么简单，就是认识了谁，就是爸爸是谁，就是奶奶是谁，爷爷是谁，我们就坐在这里了吗？没有，我们自己跟上天说我要来帮办的，我们自己今天上天立愿的，我们自己愿意下来护持这个普渡三曹的工作，所以绝对不要放弃自己，把我们自己的那一点永恒之光，把我们自己的那一点价值找出来。后学知道现在的年轻伙伴们，因为生活上、工作上，包括说经济的压力，有很多很多需要努力的地方，但是不管在怎样努力的空间，我们还是希望能够见到成道，能够保有你自己。就像后学常常跟同修分享的，你去学校读书会认识好朋友，有缘的讲道理给他听，跟他分享，把一个负面能量的同修变成正面能量的好朋友，哎呀，功德一件。真正的渡人不是把他带来佛堂跪在那里叫渡人，是在我们的每一个念头里面，我们都怀着感恩的心、慈悲的心来帮助身边所有的人事物。就像我们每乡领任讲的，我们一个吸管、一张纸屑、一个随手的垃圾，我们已经救了这个世界上千千万万的物种，已经救了无数千千万万的人的化身，那是不是功德一件？是，所以我们要必须理解，我们要积极实践，踏踏实实的修办圆满众宿缘，把我们身边一切的众因缘都能够圆满天涯道成万国收缘。师徒共愿真心无畏奉献，唯有这一点真，就像后学前面在讲，射箭他唯有精神贯注，唯一念没有第二个念头。不管我们怎么走，刚刚前面讲平安是福，平安最好，这是唯一条路，没有第二条路。我们在这条路上，我们要很感恩，离开了这条路，我们要到哪里去找到生命的出路？所以我们必须用我们的真心对上天，我们奉献给兄弟姐妹。后学用这一首圣歌来跟各位同修来做个分享。有一种觉悟叫做放手。再简单一点，回到老师的话，回到老师告诉我们的，我们一起来念好不好？师尊老大人所说，修道修心，办道静心，不修心活在世上很痛苦，因为人生不如意事十常八九，生命的过程有 80% 跟 90% 都是不如意的，每一件事情都很可能造成我们的不愉快，每一个眼神、每一个话语都曾变成我们心里面的一个根，变成我们心里面的恨，所以必须要修心。有人问佛陀，佛陀请问一下，通过修心请问你可以得到什么？佛陀说什么都没有得到。那这个人就觉得很奇怪了，你在修行的过程你什么都没有得到，那你修做什么？佛陀说，我可以告诉你，我失去了什么？我失去了烦恼，我失去了痛苦，我失去了对名利的追求，我失去了自私自利，我失去了妄想执着。通过修心的过程之中，我们找到了我们自己本来所拥有的，放掉我们本来所没有的，这样的自在，这样的简单，这样的尊贵，那才是我们要追求的生命的价值，所有的财富。后学跟大家报告，在这半年的时间，我们会发现全部大洗盘。当按下暂停键的那一刹那，即使你拥有很多，但是什么都动不了，唯有保有自己。还好我有这条命，即使穿着防护衣、戴着口罩、戴着氧气面罩，我们都要回到呼吸自由空气的地方，
今天我们在这个世间也是一样难，我们在这个地方，我们戴着氧气罩，我们戴着口罩，我们蒙着眼睛捂住耳朵在看事情，一旦这些放下来了，那才是我们要回去的地方。所以办到静心，找回我们最真诚最诚挚的这一颗心，这一颗心可以让我们找到生命的尊贵跟价值。问问自己，办的是天心还是人心？每一件事情的发生，我们产生的念头是什么？像我们道场里面，有时候像今天我们的前贤大德会做便当，那假设我们在场有100位同修大德，照理讲会准备100个便当，对不对？好，当准备100个便当的时候，前贤很慈悲了，会做多准备几个。分的过程，如果刚好后面有5个前贤没有领到便当，哦，这件事情有没有可能发生？还是有的，无畏师的厨房前贤就最了解，很有可能发生。这个时候我们来想看看，我们发出什么样的讯息给上天。第一个讯息是，哎，怎么我没有领到便当？是不是厨房的前贤点人数点错了，还是厨房的前贤少做了？这是第一个念头。第二个念头是，谁拿了我的便当？有没有可能有人多拿了便当，拿了我的便当，所以我没有便当？第三个念头是，没关系，让需要的人拿我回去再吃就好了。后学跟大家报告，我们的分数在这个念头已经打出来了，高分、中分、低分已经打出来了，不用去告诉前贤我修的好不好，不用去跟前贤问说我这样子可不可以，自己问自己，施诸正骨，反求诸其身，问自己的建设到哪边去，为什么我们的命运会是这样，为什么我们的命盘会是这样，为什么我们生活这么不如意，问问自己的每一件设出去对还是错，结论就出来了。所以办到静心，我们如果去关心我们每一个当下的念头，一切都会变得很简单。但是如果我们不关心自己，不要求自己，会越来越复杂。那么后学的再简单一点，分享到这边有不足的地方，请求我们点传师慈悲，请求我们领任以及各位讲师慈悲，也请各位前贤同修给后学指正跟教导。那么一样祝福大家平安，是福祝大家平安健康，道务宏展，感谢上天慈悲，谢谢。